你現在看到的是我作品集最新的一次嘗試。當我們向下捲動時候，鏡頭開始下降，慢慢推進螢幕，按下按鈕，整個人被吸進一個世界。我不會 3D， 也不會動畫的制作，那這整部使用到的影片素材呢，全部都是 AI 生成的。看完這支影片呢，你也可以用同一套思路做出自己的版本。Hello， 我是 Tony， 這是一個關於 UI/UX 還有 AI 設計的頻道。那過去呢，我一直在作品集網站中想使用這樣的動畫來進行敘事，但是技術上實現實在太困難。這種程度的 3D 動畫呢，是一整個团隊的工作，不是一個設計師就可以扛得動的。感謝這一次的 sponsor Hixfield。那 Hixfield 呢是一個 AI 創作平台，它功能呢非常的豐富，是我自己也是很喜歡的一個 AI 工具。那這支影片呢，我会詳細的拆解如何從0到1，怎麼用它把一個我們腦海中的畫面變成作品集的電影感的開場。那不會 3D， 然後也不會動畫制作，那我是如何開始的呢？那我先做了3個關鍵決策。那第一呢是全片第一人稱視角 POV， 不出現正面的臉，這是一個敘事決策。作品集呢是我的，然後走進這個世界的人呢是觀看的人。POV 第一視角會讓觀眾自己變成主角，那臉一出現呢，代入感就很容易斷掉。那還有一個順帶的好處就是，臉是 AI 比較容易翻車的部位，那需要更多的控制，所以把鏡頭留給手腳、身上的刺青啊等等衣服这些，那辨識度也夠，但是呢，我們要管理的变数呢也少了一個。然後第二個就是世界裡面所有的那些 UI 元件啊、卡片、游標、按鈕，全部用發光的抽象的形狀，那避開所有可讀的文字，因為 AI 生成界面的文字呢，幾乎是一定會亂碼的。那與其事後修補呢，不如一開始就給它不要出錯的機會。那第3個也是最核心的一個，那所有的剪接點全部藏在了一個畫面的亮部裡面。那 AI 影片呢，它沒有辦法說一口氣生成連載10分鐘、5分鐘，那所以呢，我們需要去硬接素材。那2支素材硬接在一起呢，一定會穿幫。但是如果每一次轉場都發生在，比如說白光裡面，那觀眾看呢就會覺得這是一鏡到底。那這個決策呢，等一下組裝的時候你會看到它有多重要。OK， 概念定了，但是我沒有直接開始生成，我先做了2件很重要的事情。第一是把想要感覺整理成一頁美術的方向，世界長怎樣，然後房間長怎樣，然後材質、光線、氛圍，那這跟我們做 UI/UX 產品界面其實步驟是一樣，我們要先整理一份 mood board， 是同一個道理。那第二是畫分鏡版 storyboard， 然後每一個鏡頭想要表現什麼，角度是什麼，都要先畫出來。那畫的醜呢沒有關係，意識到就好。那這2樣東西呢，等一下要全部變成餵給 AI 的 reference， 也就是參照。這樣做的好處是確保 AI 不會發生漂移。現在我們進到 Hixfield 裡面，這裡呢有一個貫穿全程的方法，叫做先圖後影。簡單說呢，就是先把靜態的定妝照調到我們滿意，再拿它當做第一幀呢去生成影片。那邏輯很簡單。生圖的成本比影片低很多，那方向的試錯呢，我們全部在靜態圖的階段去完成，影片只負責讓對的畫面動起來。那第一張是人物角色，那模型呢，我選的是 Cdream 5 Pro， 然後貼上 Prompt， 那一次呢抽2-3張，你可以看見這3張的差別非常小。只剩身形還有比例的一些些微的差別，這代表什麼呢？就是代表 prompt 只要寫得夠精確的時候，那抽中滿意結果的幾率會非常的大。那精確這件事情呢，我不是自己硬寫，這裡呢我們還有一個額外的一個小的技巧，我會等一下講。角色定版之後呢，關鍵一步來了，就是我把這張圖呢加進了 elements，也就是元素，變成一個可以重複呼叫的元素。之後呢，任何生成只要用 at 把它掛進我們的 prompt，AI 呢就會把這個角色鎖死，不會發生偏移。那這個功能對我們做系列感的素材是最核心、最重要的一件事。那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元件庫，定義一次呢，到處引用，而且保持一致性。那接着呢，用一張圖當 reference， 然後把腳部、然後衣服、頂部、散視圖這些其他的角度也伸出來，
全部入庫OK， 第2張就是房間我把分鏡草圖還有美術方向的圖呢一起餵進去當做參照生出來的第一版的氛圍已經很接近，但是有2個問題：第一，角度是側的，我想要正面的；然後第二就是窗戶位置墙上的裝飾用 reference 呢改了一輪，又發現尺寸的關係，後面的沙發被截掉，然後再改左右的構圖，然後微調光線，那前後幾輪呢才是我想要的那個感覺。OK， 然後我們把它放進元件庫，你會發現這個過程不是一句提示詞就可以見奇蹟的，是一輪一輪把畫面慢慢收斂成你想要的樣子。第3章就是那一個發光的世界，那這章呢基本上是我們全案的命門，因為1半以上的場景都會發生在這個世界裡面。那这張圖如果失敗立不起來前面呢全部都要重做。這裡呢我做了一件事，就是同一個 prompt， 然後我換了3個模型去跑 GPT Image 2， 然後 Nano Banana Pro， 然後 Cdream Pro， 然后我們直接進行對比。Cdream Pro 的質感呢最有電影氛圍，然後最終我選擇它。那 Nano Banana Pro 呢這一次的表現呢非常不穩定，然後 GPT Image 2呢還行，但是細節太多，加了很多我不要的東西。不過這不是一個排名，它只是在這一個場景下面，在這一個風格下面不同模型的手感的這樣的一個比較。 OK， 選定模型之後呢還有一些細節要調整，例如這一版初看可以，但是後面呢飄着一片紫色的光，很奇怪。那為什麼奇怪？是因為環境裡面任何的光它都應該有一個發光的來源，那有紫色的物體發出紫色的光，環境呢才會被染成紫色。那沒有來源的光呢，看的人說不出哪裡奇怪，但是呢就會覺得很假。這就是我一直說的，那 AI 工具呢人人都有，差異是你知不知道哪裡不對，然後為什麼不對。如果你對光線這種美術知識呢沒有把握呢，其實也可以把圖丟給 AI， 讓它去輔助你把哪裡不對這個地方呢慢慢釐清。角色還有房間都變成了元素之後呢，把它們組合在一起。設計師坐在螢幕前的那一顆畫面，2個 at 家具細節人物全部鎖住，然後生成的結果幾乎呢也不會偏移。那這裡呢我調了一個地方，就是螢幕的光我特地的改成了一片白色。那為什麼是白色？等一下組裝的時候你就明白了。然後就是刚刚我們說的一個小的技巧，那就是這些 prompt 其實不是我全部從0到1寫出來的，而是我把草圖丟給了 Cloud， 跟他講我想要什麼樣最終的效果，然後請他去幫我們寫出完整的 prompt， 然後我們再貼到 Higgsfield 裡面去生成，然後再根據結果來回的去調整。所以關鍵從來不是 prompt 到底怎麼寫，而是我們的腦海裡面有沒有最終成品的樣貌。那你有一個清晰的目標呢，才知道怎麼樣去調整到你想要的樣子。 OK，定妝照全部生完，最後一步就是放回設計稿，跟文案排在一起，看看實際的效果。像這張圖字直接壓在畫面上呢，它的辨識度會不清楚，我就加了一層漸層把這一個背景壓住。都確認沒問題呢，我們才進到影片的生成。那這個順序呢，可以幫助你省下大量的成本，因為靜態圖不對，我們就回頭去改圖，不需要把這些問題帶到影片裡面。然後進到影片制作階段，那這裡值得講一下是它的工作區設計，這裡有 Project Brief， 也就是寫專案的一些說明，然後 Elements 就是剛剛我們講的收着我們建好的所有的元素，然後呢還有一個 Canvas 畫布，我們可以把生成好的場景呢一張張丟上去。那第一場是什麼，第二場是什麼，順序呢也是一目了然。對一個有許多鏡頭的專案來說呢，素材順序呢生成全部都在同一個地方，這樣的話會很省心。那生成設定呢，我們選擇模型是 CDance， 然後 2.5， CDance 2.5 現在只在 Higgsfield 裡面可以用，然後呢選擇 reference 模式，因為我們的制作方法是手幀加尾幀。那起點呢是哪張定妝照，然後終點是哪一張。那 AI 呢負責就是把中間的這個部分把它給演出來，然後參數設定選擇 16:9， 然後 1080p 8秒，然後貼上我們的 prompt。那我們再看一次這些 at 掛載的這些綠色的元素，那它們在影片階段呢一樣是有效的，它可以幫助我們去鎖住角色，鎖住場景。你也可以直接在畫布上把圖拖進生成欄，指定它呢當做手幀或者尾幀，要看你的使用習慣。那生出來的結果呢，牆上的海報、桌上的元件、人物、光線等等呢，全部都得到保留。這就是我們前面花時間去創建
元素庫的意義所在。那這裡來分享2個過程中我遇到的細節。第一就是掛載元素之後呢，有的時候它會跳出來一個提示，要你先檢查素材的可用性，因為這裡面會牽扯到 IP 或者說版權疑慮，那它呢就會直接幫我們去擋下來，你必須要 check 通過之後呢才能生成影片。那第二就是一個我覺得幫助很大的功能，也就是 prequel。我生成了一顆落地的鏡頭呢，才發現我們前面缺了一個怎麼樣從天上掉下來的這樣的一個畫面。那其實呢不用我們再單獨去重新生成，而是把落地的那一顆呢當做一個 reference， 然後我們選擇这一個 prequel， 然後呢它就會往前去補出掉落的那一个部分。那反過来呢，如果是 sequel， 也就是往後補。然後看到這裡呢，如果你已經對 Hexfield 感到很有興趣呢，連結我會放在說明欄裡面。OK， 到這裡盤點一下整個這一個過程，我前後呢處理了快200個素材，但是真正上場的是只有10幾支影片。那接下來的問題就是影片怎麼可以變成一個可以互動的頁面？那我的分工原則呢就是一句話，互動呢歸程式，然後素材呢歸 AI。像捲動啊、閥門啊、按鈕啊，然後這些所有完全可控的東西呢，我們就交給 Cloud 去寫程式。然後像場景的呈現，然後吸入啊這些特效，這些需要畫面感覺的東西呢，我們就交給 AI。那我們不要叫 AI 去賭它賭不贏的事情，這樣呢只會浪費你的錢包。然後組裝前呢，我們回設計稿把每一段文案、每一支影片之間的連結先定下來。那需要讓 AI 理解意圖的地方呢，我們直接定上留言說清楚。之前還記得我說螢幕之間銜接的地方需要白光，那推進螢幕的鏡頭結尾呢，它就是一片白，然後吸入過場的開頭呢也是一片白。那白跟白接在一起，它的剪接點其實就消失了。那整個首頁我這一次的這些素材呢，全部都是用這一招將它們縫起來，那每一刀呢都切在了這個光裡，所以你會看到的感覺像一鏡到底的這樣感覺呢，其實都是不同的素材拼接起來。那最後呢，我們把設計稿還有素材呢交給 Cloud，然後去實作成我們的網頁。剛開始進來的時候，沒有捲動的時候，它就是一個循環的一個 loop， 看見設計師一直在那邊工作。然後當我們開始捲動的時候，然後鏡頭開始下降，然後推進，文字呢也跟着變化，然後開始帶進第一視角。我想表達的是，所有的界面都從一個 idea 開始，然後有一些 idea 呢，它會長成一個世界。這一顆按鈕呢 hover 的時候呢，四周會變暗，那種即將被吸進去的預感呢就很強。那點下去呢，從第一視角，我們從高空墜落，然後落地，然後歡迎來到我的世界。那 UI 元件呢是一個巨大的建築，游標在漂浮，然後卡片，然後這些元件，那慢慢走向這一個發光的門，進到聖殿裡面。石碑上呢有一台手機。因為這是 UI/UX 的作品集嘛，所以最終呢還是需要引導觀眾去看我們的專案，然後慢慢伸手觸碰螢幕，然後跳到專案區，然後這裡呢可以左右切換瀏覽不同的專案。那這就是一個完整的敘事型的作品集的這樣的影片的開場，而且呢它足夠特別，不會出現第二個。先講這次使用下來呢，實際我自己覺得 Hexfield 很好用的3點。那第一呢就是 Elements 掛載鎖定，就是元素，這是整個專案能成功的地基。那10幾顆鏡頭呢，同一個角色，同一個房間，同一個世界，那靠的呢全是它。沒有這個功能呢，每一顆鏡頭都在重新的製頭。然後第二就是 C-Dream Pro 的電影質感，同一個 prompt 呢跟其他模型對比，這種暗色調，然後大場景這種電影的氛圍呢，它是我覺得最穩定。然後第3個就是工作流是非常完整的，從靜態圖到元素庫，然後到畫布，再到影片生成，包括像 prequel 這種補救型的功能都在同一個平台裡面。然後做一個10幾顆鏡頭的系列專案呢，你也不用在不同的工具之間來回的去搬檔案。然後來說說限制，也是我實際遇到的。那第一個就是沒有一步到位這件事情。那100多個素材呢，換了最終10幾支能用的，那這個比例呢就是現實。那抽卡然後加調整呢，它也是工作流的一部分，你要呢把它算進你的時間預算裡面。第二就是 prompt 的每一個字呢都是在給 AI 方向，你沒有寫到的細節呢，它也會自己幫你去決定。像這個房間的鏡頭，我希望它做的是房間燈光閃爍，結果呢它多出來2個燈籠。那模型呢永遠是在走訓練資料最短的那個路徑，那你寫什麼它就往最常見的那個方向去走，那沒鎖住呢它就會自己去填。所以說指令的描述呢要具體到排除歧義，這裡呢我們都需要不斷的去練習。然後第3呢就是掛載素材呢會過一個 IP 的檢查，我覺得這
倒也不算是限制吧，因為版權確實是很重要，所以有版權疑慮的素材呢都會被擋下來。對合規呢是好事情，但是如果你要把這一個環節呢算到你的工作流程裡面，如果你會碰到跟 IP 有關的素材，這一點可能就要注意。最後就是我的使用建議，那什麼時候值得用，什麼時候不需要用。那值得用呢，就是像這種敘事型的，然後視覺呈現很需要的這樣的，例如說影片開場啊、概念影片啊，然後廣告啊、品牌氛圍片、動畫這種要凸顯視覺感的東西呢，它現在做的真的很厲害。然后呢，我們一個人就可以去做到。那什麼時候不要用呢？就是在我們需要精確控制的 UI 界面設計，例如說可讀的 UI 文字啊、像素級的版面啊，那這些呢都是設計工具還有程式碼的工作。那我之前影片有分享過，那 AI 做設計呢，它還是有一些的局限。最後想說，這支影片與其說是教大家怎麼使用 Higgsfield， 不如說是想要分享一件事情。那過去呢，我一直想用特效來說故事，但是技術上實現不了。但現在門檻消失了，剩下的問題只有一個：我們的腦海中有沒有最終的那一個畫面？那工具呢會一直換，但設計的判斷力呢，其實一直都是我們，也是最有價值的部分。那 Higgsfield 的連結呢，我會放在說明欄。如果你有興趣呢，推薦去玩玩看，做一個屬於你自己的電影。如果這部影片對你有幫助，記得按讚，然後訂閱頻道，讓我知道你喜歡這樣的內容。那我們下支影片見。